国歼20飞机在第11届中国航展上进行了飞天展示，这是中国自主研发新一代隐形战斗机首次公开亮相。尽管从入场到离场前后不足2分钟，但中国重型隐形战机在世界面前公开亮相，将意味着至少引领亚洲未来20年风骚。20是中国成都飞行工业集团为中国人民解放军研制的一款第5代采用国际5代战机的标准双发重型隐形战斗机。歼20主要用于接替歼10、歼11等空中战斗机。首架工程验证机于2011年1月11号在成都实现首飞。该飞机未来将担负中国对空对海的主权维护任务。目前该飞机已经进入量产交付和试用磨合阶段，预计将于2017年正式服役。采用了3座双发采用双垂尾 DSR 鼓包射进气道上反压翼带拱边的压射气动布局，机头机身呈菱形，尾翼向外倾斜，起落架舱名为锯齿边设计，机身以高样凝灰色涂装，采用创新结构，可将导弹发射挂架预先封闭于外侧，同时配备中国国内最先进的新型空空导弹。而今天歼20将身披革链迷彩涂装参加ZhuHai航展，并首次